前面有个人呀，哪里有人呀？这里是万洞之乡惠水县。据当地老人讲述，在这大山的背后有一处神秘的洞穴，被当地人称为阴风洞。经常有村民在洞口听到洞穴奇怪的异响声音，洞穴里各种奇形怪异的石头又在暗示着什么？洞穴的深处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？在这个山的周围有好多洞穴，但是我们今天要探的这是一个具有神秘色彩的洞穴，一直困惑着当地人很多年啊。关于这个洞穴的传说有很多，刚才这个大哥跟我说了，有很多传说。今天我们要进入这个洞穴，揭秘这个洞穴的底部以及内部到底是什么结构啊。这里就是万洞之乡。